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华尔街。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今日股市。美股周二小幅高开，此后道指转跌，纳指与标普500指数维持小幅上涨。美股周一收高，工业板块领涨，中美达成贸易共识的消息提振了股市。道指收盘上涨约300点，罗素2000小型股指连续第四日创收盘纪录。当天，道指收盘上涨298.2点，报25013.29点；标普500指数上涨20.04点，报2733.02点；纳指涨39.70点，报7394.04点。此外，罗素2000小型股指周一收盘上涨10.71点。那么，市场驱动力是什么呢？中美之间紧张的贸易关系显示出进一步缓和的迹象，令市场情绪得到提振。据《华尔街日报》报道，中美两国就解决中兴通讯公司问题的大致路径达成一致。该报援引知情人士的话说，相关细节还在敲定中，一旦达成协议，川普政府将解除对中兴向美国企业采购产品的禁令。知情人士还称，美方解除禁令尚需通过国家安全审核。周二，美元继续走软，美国10年期国债收益率在3.07%上下盘整。上周五盘中，该项收益率一度高攀至3.126%，创7年新高。国债收益率的提高以及美元走强，通常会降低股市对投资者的吸引力。周二，地缘政治紧张关系在重要数据之后徘徊。美国总统川普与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历史性会谈仍然面临不确定因素。美国总统彭斯周一晚间警告说，朝鲜不要在核军事方面糊弄川普。投资者继续关注原油价格的上涨，担心它将对通胀及股市造成影响。分析师称，只要市场认为美国将对委内瑞拉和伊朗实行制裁，油价就会维持高位。美国白宫在周一向伊朗提出了新的要求。白宫表示，美国可以与伊朗签署新的核协议，但协议条款要求伊朗停止铀浓缩活动，并停止对中东武装组织的支持。美国的这一要求立刻遭到了伊朗拒绝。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股盘分析。房地产建筑商 Toll Brothers 股价走低。此前，该公司宣布第二财季盈利下降10%，并表示毛利利润下降。零售商 Kohl's Corp 股价大涨，该公司宣布盈利超出预期，并上调了业绩指引。特斯拉股价攀升，该公司 CEO 马斯克称，消费者报告提出的关于 Model 3的一个问题，将在数日内通过发布软件的方式解决。索尼受到关注，此前该公司宣布已经同意收购另外一家投资公司持有的股份，交易价值23亿美元。好，感谢收看股盘分析。欢迎收看华尔街电视新闻，我是主持人蒋洋洋。维权团体联盟今天宣布一项解散 Facebook 势力的活动，他们称 Facebook 对我们的生活和民主握有太多的权力，该是我们拿回主动权的时候了。据法新社报道，这些团体成立自己的网站，并且在脸书成立活动页面，号召外界支持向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请愿，要求 Facebook 将 Instagram、WhatsApp 和 Messenger 分拆成竞争网站，并且要设立严格隐私规定。他们在网站上写道，脸书和创办人扎克伯格拥有太多的权力了，权力大得可怕。脸书单方面决定全球数十亿人每天看的新闻，他出手买断或让潜在竞争者破产，以保护自身垄断的地位，同时扼杀创新的公司。他追踪几乎所有人上网的痕迹，并且透过我们的智能手机控制我们真实世界的生活。脸书日前爆出约8700万客户个人资料遭不当摄取的丑闻，在美国等地引发批评声浪，也让外界对各网络平台如何在2016年美国大选期间被操控散播假消息的疑虑加深。
公司发言人回应了这场活动，表示脸书处于竞争环境中，人们不仅使用我们的应用程序，同时也在使用其他公司的服务。华尔街电视新闻为您播报，谷歌公司9号推出更新版的 Google App， 加强使用 AI 技术，以淘汰假消息和协助使用者获取多样性观点。法新社报道，谷歌公司执行长皮扎伊在 Google 年度开发人员大会上发表新版 App 时说，它让使用者在可信任来源提供的消息中浏览你关心的新闻，并且依然能让你对事件有全方位的观点。这是谷歌为了抢占网络新闻舞台中心所采取的最新行动。除此之外，谷歌还首度协助新闻媒体透过其平台争取到付费用户。谷歌公司产品部门主管厄普史迪尔表示，新版新闻 App 使用最佳的人工智慧来寻找最佳的人类智慧，也就是全球记者所做的优秀报道。新版 Google 新闻 App 除了让用户接收个性化订阅的新闻，也提供最重要的新闻报道，打破强化个人偏好观点的主观化效应。厄普史迪指出，新版 App 将提供所有用户相同的全方位报道消息，针对事件从多个可信任的新闻来源提供非个人化的观点。他说，若要有建设性的对话或辩论，需要每个人都能获取相同资讯。谷歌的新版新闻 App 还增加书报摊功能，解决使用者原本以个人 Google 账号就能订阅新闻所产生的一些疑虑，让新闻媒体能够和读者直接连接。美国东北大学新闻学教授 Dan Kennedy 表示，新版 Google 新闻 App 似乎对新闻生态圈有利。他说，谷歌多年来已替新闻机构带来流量。他说，谷歌多年来以替新闻机构带来流量为由，拒绝和他们分享广告营收，而是要这些机构自己想办法让流量转为收入。如今，所有新的数位广告收入超过 90% 流向谷歌和 Facebook。谷歌现在终于承认，该是尝试其他方式的时候了。华尔街电视新闻为您播报。AT&T 和 Verizon 宣布今年年底将卖全向投影智慧型手机 Red Hydrogen One， 预售价最贵将近新台币50,000元。 Hydrogen One 不仅是全球首款全向投影智慧型手机，也是摄影设备公司 Red 发行的首款手机。据 CNN 报道，采用安卓系统的 Hydrogen One 有全向投影技术的强大功能，不用戴特殊眼镜就能看到投影的 3D 影像，可以从四面八方观看影像，甚至可以以特殊手势与影像互动。制造商持续新增防水、动态贴图等功能，吸引民众换手机。目前还不清楚影像可投在荧幕上方只是个噱头，还是已经到了实际应用的阶段。根据 AT&T， 今年年底或最快是夏季结束前，Hydrogen One 就会上市。 AT&T 和 Verizon 都没有公布手机价格，但根据官网，铝合金预售价为1295美元，钛合金版预售价为1595美元。 USA Today 报道，用户可以利用这款手机拍摄全视角模式的照片和影片。 Red 正在建立 Hydrogen Network， 让制片厂和制片人可以在这里将 3D 内容转档为全视角模式。 Hydrogen One 将搭载 5.7 寸屏幕，显示全视角模式内容。理论上，全视角意味着可以从各个角度下方看影像，甚至可穿透荧幕观看影像。美国前总统奥巴马要晋升制作人了吗？影音串流平台网飞21日深夜在官方推特发文表示，证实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和夫人蜜雪儿已经签署合约，将为网飞制作电影和电视节目。
网飞在全球超过1亿多个订阅用户，奥巴马能够透过这个影音串流平台，把他所看到的国际社会议题化成影音形式，分享给全世界的观众。奥巴马表示，将会把他当总统8年期间的故事拍摄成连续剧、电影、纪录片等等的内容，并且强调会把题材放在激励以及鼓舞等正面话题上面，避免将影音内容成为政治党派对立的工具。网飞的内容长对本次签订合作协议相当看好，他表示奥巴马夫妇是世界受到高度尊敬和认可的公众人物，以他们独特的地位可以发现和彰显更多社会上不同角落的故事，借由他们的力量改变世界，让世界变得更美好。网飞也相当有荣幸成为他们描绘故事的强大后盾。华尔街电视新闻记者罗千竹整理报道。您有买比特币吗？比特币的出现掀起一阵狂潮，投资人纷纷砸钱购买。但专家指出，其实这种加密货币发展至今，谣传和诈欺状况多于实用之地。位于明尼苏达州的美国联准会银行总裁卡斯哈利在昨天表示，创造一种新的加密货币没有门槛，如果能诱使足够的人购买，就能假装推出某种东西并拥有巨大财富，这成了一场闹剧。但他也没把话说死，也表示说，未来或许会有一些加密货币存活下来，不代表永远是出闹剧。投资管理公司先锋的经济学家戴维斯也说道，这种加密货币的价格很可能归零，因为比特币并非货币，不符合货币的标准，作为交易媒介仍有疑问，而且波动性过高，不适合储备，也不是投资的好标的。而比特币的最大威胁可能来自各国央行。试想看看，如果各个央行能自行发行加密货币，而且靠着对交易的监管占据上风，那么比特币也就难以构成威胁。有些分析师不看好比特币的前景，投资人就需谨记，不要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华尔街电视新闻为您播报。鉴于中国与北韩关系迅速回暖，以及北韩似乎有意改革开放，鸭绿江畔的丹东市丹东新区近来涌入大批炒房客意图牟利。丹东官方今天宣布，非丹东户籍及工作者在新区购屋需满5年才能转卖。丹东市政府14号才宣布关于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发展的意见，被视为第一波房产限购令，限售期间为2年。21号又推出关于坚决遏制投机炒房、维护房地产秩序有关工作的通知，并在今天公布限售期间延至5年。中新社报道，丹东这项通知提到要加强已购商品住房的交易管理，严格审核非本地户籍人员身份证明、购房时间、购房区域等交易要件等讯息，不符政策规定者，住建部门不予办理房屋交易备案，国土局不予办理不动产登记。这项通知明文规定，非丹东户籍且在丹东无企业、无工作者，如果在丹东新区购买新建商品住房，必须自签订买卖合约备案满5年，并取得产权证书后才可交易。同时，通知规定，申请商业个人住房贷款者，首付均提高到50%以上，第二套更需达60%以上，而贷款利率均提高20%以上。频频抛售海外资产的万达集团日前成功甩卖澳洲资产，而承接万达澳洲业务的买方也被媒体曝光。根据报道，万达酒店发展有限公司在18号公告，目前已经完成出售悉尼的环形码头跟黄金海岸，总价格为 3.15 亿澳元，将由买方以现金支付。另外，根据总协议，在11月9号之前，买方要负责偿还这两个项目的债务款项，总共 8.15 亿澳元。至于买下万达这10多亿澳元资产的神秘买家，媒体爆料是来自广东的澳洲籍企业家黄向墨所创立的澳洲开发商玉湖集团。黄向墨出生于1969年，是广东省揭阳市玉湖镇人。
2003年前后，他在深圳创立玉湖集团，还曾经担任深圳潮汕商会的名誉会长。黄尚默在2011年移民澳洲，并设立玉湖集团分部，开始陆续收购物业。目前在澳洲已经有10多个地产项目。黄尚默2015年出任澳洲中国和平统一促进会会长之后，逐渐成为悉尼当地政商社交圈的知名人物。成功抛售澳洲资产之后，万达在海外的大部分项目已经清盘，现有的物业仅剩位于美国洛杉矶比弗利山庄跟芝加哥的大楼项目，而集团的重心也将在之后转移回中国来发展。华尔街电视新闻记者刘欣整理报道。华尔街电视新闻为您播报：中兴复苏在望，中国大减车税。中美贸易战硝烟持续散去，被美国下达禁令的中兴通讯望解禁，以换取中方取消美国农产品关税。同一时间，中方也再度伸出橄榄枝，一口气大幅降低汽车进口关税。路透社引述两名消息人士指，华府和北京很可能快将达成协议，撤回美国对中兴的销售禁令，中国则同意撤销美国进口农产品关税，以及购买更多的美国农产品。中兴管理层或需大换血。美国在四月中旬向中兴颁下七年禁令，禁止美国公司向其供应电讯零件，但在短短一个月内情势大逆转。分析指，中美两国高层上周的磋商具关键作用。白宫早前表示会重新审视对中兴的禁令，但强调它仍然会面对严苛的惩罚，包括要求公司从董事局层面改变管理构架，以及巨额罚款。消息人士表示，美国财长姆努钦与中国副总理刘鹤上周在华盛顿会面时达成握手协议，同意以撤销中兴禁令换取中方进口更多的美国农产品。另一名消息人士则称，中方可能同时向美国农产品免税，而中兴或被迫撤换管理层。中美双方计划待美国商务部长罗斯下周访华期间达成最终协议。美国部分商政界反对，中兴是一家由中国国企控制的电讯公司，美国政府指责它违反国际制裁协议，擅自出口产品到伊朗和北韩，因此华府下达禁令，禁止美国企业向中兴出售通讯零件。此举令中兴面临倒闭，因为其 25%-30% 的零件都来自美国企业，包括智慧手机和通讯网络装备。虽然中兴解禁令，美国不少企业的生意回来了，但路透社指美国部分政府和商界中人都表示反对，他们认为中兴这个案子黑白分明，但华府却把它作为贸易冲突的谈判筹码。中兴协议未定，中国先减车税。而在中兴有望复活的消息传出后，中国国务院5月22日公布，将于2018年7月1日起降低汽车及零部件进口关税，139款汽车的税率由 20%-25% 降到 15%， 而79款汽车零件税率则由 8%-25% 不等，一律调降至 6%， 平均减幅高达 46%。 减税后，中国汽车平均税率是 13.8%， 汽车零件则是 6%。 中国财政部在公告强调，中国维护多边贸易体制，此次减税是进一步扩大改革开放重大举措，符合中国汽车产业实际，而相当幅度的降低进口关税有力推动供给侧改革，促进汽车产业转型升级，为群众带来更实惠的消费。美国总统川普曾经表示，希望中国汽车关税降低到 2.5%， 与美国税率看齐。虽然这次减税后的数字仍与川普的目标有一定距离，但业界相信大部分公司仍然非常欢迎新措施，尤其在中国市场受爱戴的日本和美国品牌。以上是栗子为您播报，谢谢您的收看。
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华尔街焦点。中兴沦为一张牌，川普处置随意，国会趁机霸凌。美国总统川普在白宫与来访的韩国总统文在寅会见媒体时表示，初步确定对中兴通讯处以13亿美元巨额罚款和更换公司领导层和董事会的处罚，以放松对该公司长达7年禁售零部件以及软件的禁令。中兴表示，该禁令威胁公司生存。川普说，为了做个人情给习主席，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我绝对会考虑再给中兴一次机会。华尔街日报稍早引述知情人士说法，指美中即将达成协议，解除美企不得销售零组件给中兴的销售禁令，中兴则需大幅调整管理团队，并支付高额罚款。中国也会采购更多的美国农产品。报道称，美中已就拯救陷入绝境的中兴通讯达成了一项整体框架协议。报道说，中兴必须对其管理层和董事会席位进行重大调整，并可能支付巨额罚款。作为交换，中国政府同意取消对数十亿美元的美国农产品的关税。相关细节仍在敲定，一旦完成，川普政府将解除美国公司不得向中兴出售配件和软件的禁令。这项禁令几乎让中兴公司破产。据消息人士称，中兴公司将被迫改组管理层和董事会，并可能遭受巨额罚款。报道称，作为谈判的一部分，北京也提出将取消针对美国农产品的数十亿美元的关税。消息人士称，白宫没有提出任何对等的补偿，而白宫谨慎地重申，中兴公司案件是司法问题，不是谈判的筹码。但相关人士提醒说，双方的讨论仍在进行中，协议仍有可能破裂。据中国官方媒体报道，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在结束对阿根廷的访问后将停经华盛顿，预计他将继续就中兴问题与美方沟通。而美方负责处理中兴事宜的美国商务部部长罗斯也计划下星期赴北京落实美中两国在上周末达成的贸易框架协议的细节。不过，川普此举在美国国会引来共和党与民主两党的一致反对。部分议员指川普对中国屈服可能危及美国国家安全。参议院22日并压倒性通过一项修正案，限制川普的权利，让他不能随意解除对中国电信公司的制裁。美国之音的报道说，这份修正案是由马里兰州的联邦参议员克里斯·范霍伦提起的，附加在参议院银行业委员会正在审议的有关改革美国外国投资委员会的立法草案中。根据修正案，美国总统川普在放松对中兴通讯的制裁前，必须首先向国会证明中兴的确遵守了美国的法律。中兴公司是美国市场的第四大手机出售商，但其产品的核心零配件需从美国公司购买。美国商业部上个月禁止美国公司向中兴公司出口，因为中兴公司在违反美国对伊朗和朝鲜的制裁后，没有遵守同美国政府达成的协议。另据 CNN 报道，川普对上周中美在华府的贸易谈判不甚满意。他说，那些谈判只是个开始，他的团队仍继续朝着最终能与北京达成解决贸易失衡的问题而努力。以上是栗子为您播报，谢谢您的收看。大家好，欢迎收看华尔街人物。纽约证券交易所将迎来历史上首位女性总裁。纽约时间5月21日，据华尔街日报报道，纽交所的母公司洲际交易所集团表示，纽交所现任首席营运官 Stacy Cunningham 将成为该纽交所第67任总裁，也就是该交易所226年历史上的首位女性领导人。他将于周五开始履行新职位，接替现任总裁 Thomas Farley。 华尔街日报援引知情人士的说法称， Farley 将成为一家新成立的特殊目的收购公司的负责人。
该公司由 Daniel Loeb 旗下的对冲基金 Third Point LLC 提供支持，将寻求筹集$4亿资金收购金融科技公司。SPAC 也叫空白支票公司，上市时没有任何资产，使用募集的资金进行收购。巴利证实他将领导一个 SPAC， 并补充说该公司将在纽约证券交易所上市，但拒绝提供细节。纽交所上市公司全球主管 John Turtle 将华尔街日报评述称， Cunningham 的任职正值华尔街公司努力应对 Me Too 运动，并试图表明他们已经超越了过去多年的男性文化。Me Too 运动是女星 Alyssa Milano 等人1917年10月针对美国金牌制作人 Harvey Weinstein 性侵多名女星丑闻发起的反性骚扰运动。而在2017年38国际妇女节前一天，一座名为无畏女孩的新铜像悄然出现在华尔街地标铜牛像前。这个女孩双手叉腰，昂首挺立，面对着铜牛，脚下的牌子上刻着一行字：了解女性的领导力量，她在改变世界。2018年4月，纽约市当局宣布，这座无所畏惧的女孩雕像将搬到纽约曼哈顿下城纽交所历史建筑外的某一个地方。报道介绍说， Cunningham 于1994年第一次来到纽约证券交易所，当时是暑期实习生。他曾在接受采访时说，我喜欢这个地方，现在我很高兴能在这里跑步。当他第一次加入的时候，七楼的洗手间在一个旧的电话亭里，他回忆说，隔壁的男洗手间则是富丽堂皇的，有沙发、便利设施和一名全职的卫生间服务员。在2018年早些时候的一次演讲中，他提到了已故的 Muriel Seabird， 1967年第一个加入纽约交易所的女性，作为一种激励。真是为了 Seabird， 纽约证交所把电话亭变成了女性洗手间。在他1994年的实习经历两年后， Cunningham 正式加入了纽交所。2007年至2012年， Cunningham 在纳斯达克工作，并担任了一些高级职位。2012年年底，洲际交易所集团收购纽交所的之前十天， Cunningham 重回纽约证交所。在不到的一年的时间内，他被提升为销售和关系管理部门主管，2015年开始担任首席营运官。根据纽约交易所官网披露的简历，现年43岁的 Cunningham 在担任首席运营官期间，负责监管股票、股票衍生品和交易所交易产品业务，对纽交所的三个股票市场和两个期权市场的产品管理、销售和战略负有责任。在担任首席运营官之前， Cunningham 是纽约证交所治理服务公司的总裁，该公司为公司及其董事会提供治理、合规和教育解决方案。 Cunningham 还曾在纽约证交所担任销售与关系管理部门主管，负责美国现金股票和期权市场的销售团队。纽交所的这一任命还意味着全球最著名的两家证券交易所，纽交所和纳斯达克，都将由女性领导。2017年1月， Adana Freeman 成为纳斯达克 OMX 集团首席执行官。好，感谢收收看华尔街电视 CS 特别报道，我是主持人德一。那现在你看到我的身后就是大疆 A， 大家都知道这公司是从深圳广东来的。哎，他们出名什么？就他们那个 drone 飞行器。哎，那其实对你们喜欢摄影的人呢，你们就要继续看下去，因为我们今天来关注他们三个产品。哎，那第一个就是 Telo， 还有第二就是 Ronin S 跟他们的 Osmo Mobile 2。哎，为什么要关注这些产品呢？因为听说据说啊，这个 Osmo Mobile 2只要129到，因为我们公司啊都很用这些 Osmo 啊的这些机器，所以其实价格通常都很贵，所以可以说今年是他们一个突破吧。还有就 Telo
据说也不是DJI Tru， 而是他们跟一个公司叫Rise 一起合作的，只需要99刀。那他们有说这个对摄影也没那么好，可是可能可以当成你小孩下一个的圣诞礼物啊、生日礼物等等的。还有啊，最后一个就是 Ronin S， 听说据说真的是很棒的一个 stabilizer， 所以我们一起去看看他们有什么介绍，走吧。好，那在我身边是 Nicole， Ronin S 市场的负责人，我们来问问，加介绍一下这个 Ronin S。那你可以大概给我们介绍一下，哎，这怎么用？因为我觉得听说很多人都很期待，然后价格还没有发布，所以你来跟我们说一下吧。对，这款是我们4天前在网上，就是在大疆这边刚刚发布的一款新品。那它是我们第一款能够针对单反跟无反相机所设计的一个手持云台，单手手持云台。那么它的一个主要特性是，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第一个是它手柄是一个符合人体工学的设计，有一个倾斜角，那你在握持的时候它能够更好的承担一个相机的重量。那另外一个就是它的一个云台在后方的这个电机的设计是在相机的下方，那么它不会挡住就是拍摄的人他所需要看到的一个视频画面。那除此以外，除了设计上这些小的一些功能，就是一些亮点之外，还有一个是我们的整一个软件的一个设置。比如说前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按键，我们叫它模式切换。那这个功能呢，就是当我比如说我在用后面的摇杆去控制相机方向的时候，我想要立刻回到我的相机原本的画面，你可以直接双击这里两下，它就直接回来啊，就好像那个 DJI Osmo 一样。对，跟 Osmo 是一样的。那除此以外，就是大家熟悉 Osmo 的话都知道，就是长按的话是锁定相机画面，那三机的话是自拍模式。那其实包括刚刚讲的这个横滚轴的位置，还有它的这个长按的这个 trigger 的功能，那它其实一个很好的一个对于摄影师来说一个很好的点，就是在我需要拍摄，比如说你在拍摄婚纱的一些画面，然后婚礼的场景，你需要拍新娘从顶部到底部一个很流畅的一个平滑过渡，所以就要按着那个，对，你会一直去hold 住前面的 trigger 之后，这个模式切换键按住之后，你就可以往下走去拍他的鞋子，然后慢慢的拍他婚纱裙，再慢慢的到高度。你不用整个身体好像这样子。对，就是你直接走在旁边去拍好了。就这个对于一些婚拍的人来说，会是一个比较方便的功能。那包括这个刚刚说的这个电机设计也是不会挡住这个屏幕，甚至在你在最低位的时候，这个电机也不会撞到我的镜头，因为有一些如果说太高的话，你就拍不了那个低的角度了。对，所以这些是整体一些比较亮的一些亮点吧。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后面这个模式切换键。那么模式切换键其实顾名思义就是说它可以去换不同的设定。那第一二其实对应的都是我们能够自己用户去自定义的一些功能跟速度。现在这个 D 就是 default， 它是比较慢的。那如果说我切到了一，那它可以有一个更快的一个跟随速度，取决于你想要拍怎么样的一个场景。那二会甚至更加有力一点，它就反应很快。对，那如果说你想要拍一个很缓慢移动的镜头，然后你想要突然间快速的变化的话，你可以从长按变了黄灯之后立刻切换过来。所以这个对于一些拍摄者来说会有很多的创意可以去构造。对，那重量会很重吗？其实这个重量现在我们所在 CES 展示的是我们的一个早期的样机，那后续它会慢慢的去减轻。那拿起来的话，其实我个人会觉得还 OK， 就是我拍摄一些婚纱场景，可能一个小时两个小时不会有太大问题，甚至你可以双手持。那如果还有人觉得说我操作一天可能会很疲劳，就是手会很累的话，我们会出一个双手持的一个配件。那个的话，你可以直接把这个云台直接给断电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旁边侧面有一个整一个按键，那你可以把它拆下来，然后整一个上方的云台是可以装在你的双手持的一个位置上。那这样的话对于一个一整天的拍摄来说，就会比较的支撑你的一个整一个双手的一个重量，不用大包小包就拿这个一个是不是就搞定了全程。对对，好的，可以，谢谢你 Nicole。 好，谢谢。好，那在我身边是燕婷，这个他们的推广经理。那其实在我手上呢，我做的是 Osmo， 他手上是 Osmo Mobile 2， 所以我们让他来介绍一下，哎，这是有什么区别？那可以大概跟我们说一下吗？好啊，好啊，这是我们最新推出的一代产品，是二代 Osmo Mobile。然后它的一个比较大的区别就是，首先是价格上的区别，一代产品大概是199美刀，那么二代呢，现在是129美刀，所以它是一个大家更能够消费得起的一个
产品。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有一些细节上的优化，比如说我们做了一个15个小时的内置电池，对，它相当于是一代产品的3倍的时长。OK， 像你说这个 Osmo 之前是其实是几个小时啊？其实是5个小时左右。对对对对对，然后除此以外，我们还有一个竖拍模式，因为现在像 Facebook Live Stream， 还是 Instagram 或者是微博等，他们都很流行直播。那以前 Osmo Mobile 直播是需要这样，那这样其实是对承受力来说是比较重的，所以我们就特别设计了一个竖拍模式，一会儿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在那竖拍模式下面，就是可以长时间的做直播，都会不会觉得累这样。那你现在可以展示给我们看一下吗？可以。可以，但这个可能时间比较紧，先关机。对对对对。OK， 关机。没事，那么来。好。那就这样子转它。对对。所以所以这个是没有这个的这样的。对对对，一代是没有这个设计的，因为其实我们把它这个云台这里变长了，变长了以后它就可以支持竖拍转过来。但是我觉得它的 material 其实也是不一样的感觉，这个好像对对叫塑胶的感觉。对，这个 material 它是塑胶材质，是为了更轻便的携带。因为我看你看这样子的 OK， 就感觉好像要。对对对对，然后就基本平衡之后可以重新开机。这就是它的竖拍模式，在这个竖拍模式下，你可以对比一下一代的竖拍模式，其实是可以看到这样拿是更自然的，然后力量，对，因为你手臂是支撑起来的。对对对，除了这个功能以外，我们还有一个小小的优化，就是我们这里有一个 USB 接口， okay. 然后你可以给你的手机充电，所以在直播的情况下，再也不用担心手机没电了，这样的。对对对。所以你一边充一边播，你会觉得它会机器会烧还是？不会不会，这个我们是经过测试的。对。因为其实我有一个问题，因为我们通常都用 Osmo 去拍摄什么，就比较方便。如果比如说我们是用 iPhone 6的话，就很棒，因为但是我用好像比如说7 Plus。就很重，然后有时候就扛不起，感觉你的这个问题。这在二代上，我们是加长了这个可伸缩的长度，所以在加长之后呢，它就是更能够适配更大的机型，这样。OK， 就更重其实也没问题。对对对，有一个极限重位之内都是没问题的，比一代有一些优化，这样。价格而且更便宜。对对对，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增加一个直接变焦的点，通过这个 button。可以直接变焦，那这一代呢是需要2个 button 同时按住，是很麻烦的一样。对，所以这些都是经过我们得到用户的一些反馈之后，我们更改了一个设计，这样的。好的，可以，谢谢你，燕婷。好了，那可以再看到我在我手上拿着这 Osmo Mobile 出，我觉得是挺新的，然后我觉得它的那个品质跟 Osmo Mobile 也不一样。然后刚我们测试了，它是转不了360度，不像 Osmo 那个 Plus。可是我本身还比较喜欢这个，因为觉得讲用手机比较方便。然后他们好像他们现在有也不一样，可以拍 vertical， 也可以拍 horizontal， 然后挺方便的。然后比如说之前我们是按这个后面 button， 它才能停一个屏幕。可是你就按一次这个东西呢，它就停了。你看，然后再按多一次，它就走了。然后还有他们一个新的那个配置呢，就是说，比如说，你看我按这个 button， 然后我要，我按这个 button， 然后它就会 focus， 所以你看它都不会跑来跑去。我觉得最重要还是要价格吧，就只129刀，所以可能可以买喽，很快就可以到手喽 ，DJI。大江 ，salute。好了，那刚刚我们也逛完了大江，刚刚带你们3个产品，我们只看了2个，因为 Tello 没有在这儿，因为他们是跟那个Rise 合作的，所以他们没有展现在这儿。你可以看到身后他们这边就会展现他们的产品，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挺好的，就可以让我们好像这些消费者多一点了解，而不是摆产品在放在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整个
体验的感觉真的做得很不错。哎，那你们是怎么想的？你们想不想来 CES 呢？记得明年一定要来喽。那我们下一期再见。